租客拖欠半年以上房租不还还跑路，还以出租房地址呢向大耳窿举债，连累了甲东一名女屋主刘女士，惨遭大耳窿上门追债，不但屋子被泼红漆，大耳窿呢还恐吓不还钱呢就要放火烧屋，让刘女士烦不胜烦。来自甲洞的刘女士今天透过行动党直辖区公共投诉局主任尤家豪召开记者会控诉，租客李姓男子声称自己是一名罗里司机，一年前以假资料和地址向他租下一间房子，结果行管令期间男子以收入不稳定为由拖欠了半年以上的租金，今年初更偷偷搬走，此后就完全失联。一直到这个月初，大耳窿凌晨到租屋外泼红漆追债，刘女士这才知道失踪的李姓租客竟用他家地址伪造了身份证，向阿窿借贷2000令吉，甚至在搬走后的今年5月，还曾悄悄带大耳窿上门查看房子。即便刘女士澄清欠债人和她无关，但大耳窿只认钱不认人，除非欠债还清，否则就会放火烧屋。想不到他竟然搬走了过后，还会偷偷的回来我们的屋子，还开我们的门，还带阿龙进去看那个屋子。这个消息是阿龙跟我说的，因为我有质问阿龙，你怎么会随便借钱给人 ？IC 应该也不是我地址吧？可是很惊讶的，阿龙跟我说，那个 IC 已经换成我们地址，所以这个立商问真的是有备而来，我只能说真的是很可怕。所以阿龙就讲，他不管找不找到得到这个人，他就会继续一直打扰我们的这个住家的地址，直到那个钱被还了为止。由于担心李姓租客会继续用住家地址向大耳窿举债，威胁到其他租客性命安危，刘女士已经报警求助，同时也希望能够通过公开这起事件，借助民众力量揪出男子。尤家豪则趁机提醒民众，在出租房子时应仔细查明租客资料，谨慎为上。